这是一场讲到女主比赛水平这么高。大家好，欢迎回到一乒乓。这是在中山塔州举行的一场乒乓球比赛。视频中蓝黑色衣服的选手魏文生，是来自华东理工大学的乒乓球校队。魏文生从打球动作到长相方面，都和国乒的主力选手陈梦龙很像。而魏文生的对手是来自华商乒协的谢佳彤，也是中央队训练出身的。首局把比赛落后的魏文生是换了一个防守发球，他的这个发球效果很不错，能得到两分。谢佳彤以12-10先拿下了第一局。这场比赛应该是他们的一场遭遇战，双方对彼此的一个打法并不是很熟悉。魏文生先是拿到了第二局6-2的领先。魏文生是以11-6拿下了第二局，现在是局分1-1。魏文生现在是主动背身到对手的一个正手位打角，寻求落点上的一个突破。对这场比赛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留言互动。最后是魏文生带领3-1拿下了比赛。